羊绝对是小羊中最可爱的，因为萌萌哒外表导致很多人都喜欢它。最初它是待在外太空和喜羊羊的父母在一起，它虽然是喜羊羊的妹妹，但它是被收养的。由志羊羊他们捡到冰冰羊，寻找了很久却没找到它的父母，就当自己的孩子养了。在奇趣外星课里有一个大反派，他就是细菌大王，他的复苏也让志羊羊和力羊羊将被冰封。不过在那之前，他们两位将冰冰羊放进了飞船里，让他坐着飞船去青青草原，在这可以见到哥哥喜羊羊。冰冰羊刚到这里时，大家都不知道他是从哪里来的，又没有父母，只觉得他很可爱，也很喜欢跟他一起玩，甚至晚上睡觉时，大家都想要他跟自己。为了争夺冰冰羊，一向和谐的小羊们差点打起来，被他们的友爱感动到，小羊们像哥哥姐姐那般照顾着冰冰羊，联手保护他，不让他受到一点伤害。细菌大王一直在找冰冰羊，目的就是为了解开封印，这样就能恢复实力，成为真正的强者，想干啥就干啥。细菌大王最初寄居在灰太狼家，刚开始住在灰太狼的头上，被脏到差点吐了。虽然他是细菌大王，但是很爱干净，有很多细菌手下带着他们去抢夺冰冰羊。灰太狼也会被细菌大王控制，只要被控制时，他的眼睛就会发光。细菌大王实力是强，之所以想要越变越强，或许就是小时候受过伤害，他有不少手下，也会有让他失望的时候。可细菌大王从来不放弃他们，也是很讲义气的。更让人意外的是冰冰羊，他虽然来到了青青草原，但是他不认识喜羊羊，知道有个哥哥，却不知道哥哥长什么样。大家帮助冰冰羊找了很久的哥哥，殊不知喜羊羊就是他哥哥，只能说离开的时候太着急了。志羊羊和力羊羊都来不及告诉他哥哥的名字，让冰冰羊找了那么久，却不知道哥哥就在眼前。不过在他的心里早就将喜羊羊当成哥哥了，总是能在关键的时候出现并且保护他，这样的哥哥谁不喜欢呢？好了，以上就是这期的内容，喜欢的小伙伴就点个爱心鼓励一下吧，想看更多精彩视频关注小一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